你今天汇钱是不是？对对对。汇多少钱？43万。43万，要做什么用途？就是投资啊。投资哦。對對對，你在哪个网路还是哪边看到这个投资的讯息？透过朋友介绍。朋友介绍你的。有 LINE 的对话吗？我们可以看一下吗？没有什么对话，因为这个朋友你很熟吗？对，就是高中同学。高中同学突然来找你，还是你们一直都有联络？一直都有联络啊，对，一直都有联络。那 你是要有汇款到一个账号吗？对对对。那个账号到他家去。嗯。啊，他是你高中同学。对对对对。因为现在也有直销的方式，就是说，因为我怕。对啊，没有错，是你高中同学，我怕他也是被骗的其中一个，他只是说再拉一个下线出来。对，原则上台湾这种投资高过投资的报酬率的几率都是骗人的比较低。哎呀，你要考虑一下，我们没有反对你坚持要汇，我也不会说叫你不要汇，只是要跟你讲说，你要汇的这个账号已经有被人家报案过了，就是他有被诈骗的记录了。对啊，我们查一下内容。就是看人家报案是不是跟你一样，那如果你再会的话，你就跟这个人一样，你也要被就是也被骗，你的钱也拿不回来了。应该是说你的同学，他已经被骗了，他还不知道，还在沉迷这个游戏，也有可能 对，然后他在拉你这个下陷阱。因为他们那种诈骗集团会可能会先让你有一点收益，对，然后到时候你投越多之后，你有一天你就突然全部都拿不回来。对。我不是你40几万拿不回来，你为了追这40几万，你还会再拿钱再投进去。我们救一个阿妈已经救 N 次了。最后救到他的时候，他家都没钱。他所有财产将近700多万都被跑了。因为这么说啦，因为我也不是把我全部东西都丢进去，我也知道这个是有风险的，所以我也只是。对啊，我先跟你讲一件事情。刚才按照你的账号给你看的，这个是日前上午10时许，王姓男子在本辖介寿路银行称投资黄金要汇款新台币46万元至指定账户。经警方解释分析后，男子认为依其指示汇款，恐有遭诈骗之余，故打消汇款念头，避免损失。警方呼吁遇案可拨打165或110查证，避免受骗上当。